的森林非常多，绿化率，德国的绿化率达到超过70%。它这边盖房子有规定，就是地基上必须至少有一半绿化，就是说你不能像有些国家一样的，全部都是水泥地啊、钢筋混凝土建筑啊，那不行的。车的左边，我们现在拍的是右边。现在太阳半隐半没，我们老家说的一点太阳晃晃。水池还不错。看远处又有很多风景啊，我们看不太清楚，因为还是能看见一点的。隔音板后面应该有工厂或者是什么。这又有一个水池，我们现在是在前往风景区，我们现在就在风景区里面。前往我们在风景区里面的度假庄园，有度假屋啊，有果园呐、有菜园啊。大家可以看我其他的视频。天气很容易睡觉，坐在车上坐着就睡着了，很多人都睡着了。哇，这水池很多，后面住在这儿舒服。还有个农仓，像这种木头的，一般就是农仓，便于通风。反光可能不一定清楚，但是还能看见个
边有叫什么高速服务区，它这可以称为服务区吧，有休息的地方，有上卫生间的地方，休息区。他们这边高速路上啊，不一定每一个休息区都是有生意的，不是像某些国家它生意做到极致了，这很多地方还是以人舒服为主。这隔音板后面应该是村庄，比较大的村庄，隔音板很长。到底水池这种水利设施是做什么的？有一只鸟，看见没有？OK， 已经没有风力发电机可以拍了，我们就到这儿吧，再见。